来了！感谢你们，让我又抓住了鲶鱼的小尾巴。兄弟们，何以解忧，唯有钓鱼。出发！哈，快摔下去！过分！兄弟们，迎着朝阳，我们今天又找了一个非常漂亮的位置。水里面有竹子，岸上有倒树，最主要的是，我踩的这个地方是沙底，这种地方啊是钓鲶鱼的首选之地。然后我们刚才探了一下，这里又是一个坎位，啊，一丢下去水比较深，所以位置是好的位置。我们今天就来这里探一探。简单开个饵料，还是这一款的腥味跟香味，再加一点这个赤尾青以及拉大水，最后面加上我喜欢用的鲶鱼006就可以了。昨天有几个钓友一直给我发土林暴富的这种鱼货，你们能不能不要发了，兄弟？你看这个大风大浪的，哎，搞得我春心荡漾啊！啊不。搞得我掉心荡漾。来，兄弟们，介绍一下今天用的装备。今天用的杆子是沃顶的王者神剑2代综合 5.5H 4.5米，主线用的是2.0，浮漂呢用的是吃切2.5克，子线我今天直接上了长子线1.2，钩子用的是秀6。开始今天的喂鱼，刚开始把饵料拉大一点。昨天那几个钓友说，他说邓哥，赶紧去抓住钓土林的尾巴。反正我已经信你们，我已经来了啊！如果我今天抓不到土林的尾巴，我回去要去抓你们的尾巴。今天这个地方因为风浪比较大，所以说我调漂就带钩调的是1墨，然后钓个2、3、4、5都可以啊。哎，什么鱼？又是鲫鱼吗？哈哈哈，这是一条来自非洲的吉利池鲷，非洲鲫鱼。哎呦，又是这玩意儿，兄弟们！今天我跟他是有缘，没有份的大哥。啊？什么玩意儿？什么档次嘛！居然还吃我的饵料！我靠！又看到打水了！什么鬼啊！前面打水，右边也打水，你怎么没有能耐来我的窝子里面打一下水来？小罗非不落窝了，我的第6感告诉我，窝子里面应该进了一条正经的货了，不再是刚才那种吉利池鲷狂飙的时代了。坐等这条大货的上岸。来了，什么鱼？哦，不能往水里砸！哎，哇！土林来了，兄弟！果然不负众望啊！我看到它了，嘿，我的抄网还没支，那我就轻轻的给你拖上来吧，好不好，兄弟？乖宝宝，不要跳！哎，给你洗一个澡。土林来啦，兄弟！正中12点，兄弟们，先不要激动啊！来，给大家拍个漂亮的照，漂亮吧？哈哈，终于等到它了！感谢钓友的渔获，感谢你们，让我又抓住了鲶鱼的小尾巴！哈哈，
OK， 你的写真已经拍好，进去吧。哈哈，兄弟们，是吧？找的这个坎位怎么样？哇，兄弟，已经到这里来打水了，有点过分哦。今天这个鱼有点过分哦，直接跑到我的窝子旁边来调戏我了。你给我等着啊！兄弟们，大事不妙啊！我遭到原地居民的围攻了。你看看，这么多的，他的援军已经来了，怎么办，兄弟？来了！喂，有点重量哦，兄弟，不要动，有点重量。哎呀，倒车，请注意倒车。如果是挂的，我就要用个抄网，给你一个仪式感。怎么会是挂的呢，兄弟？来，听我讲一讲你的故事。做倒车好不好玩？兄弟们，当我看到这个鱼的鳞片的时候，一切都值得了啊，兄弟。这个鳞片漂亮不 ？Nice。来继续。如果是倒车的话，很有可能考虑这个鱼会有一点离底了啊。我先再钓一会儿，然后判断一下，看看到底是什么情况。继续。今天这个风浪是真的大。狂口兄弟，不要揍我。这个翘底在那的。兄弟们，让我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。我这个钓位现在没有太阳了。冬季啊，如果你的位置没有下雨，没有太阳，很难会有鱼口。水温啊，随着这个风啊，会降得很快。那么兄弟们，我们就准备收竿了。来吧，兄弟们，看看今天的鱼货。第一次来这个位置啊，我对这个位置还是比较有自信的。至少这种天气还能够搞到土鳢，而且是精装大土鳢。过瘾。